在城市需要给自己多20%的厚爱，厚爱自己的时间，让生活多点惬意，厚爱自己的步调，让发现变得美丽，厚爱自己的微笑，与人之间找到共鸣。多20%的厚爱，在城市厚爱自己。City 咖啡厚乳拿铁，有 7-Eleven 真好。